大家好，我是来自约克大学的大三学生，我的名字叫刘玉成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来自约克大学的大二学生，我的名字叫庄子豪。我们代表的是约克大学中国学生学者联谊会，英文名字叫 YUCISA。我们 CISA 是整个大多地区的所有大学都有的一个联谊会，我们在学校里是代表中国学生在学校的一个权利，也是说帮助中国学生呢找到一个家的感觉。我们每年的活动大概是在20个左右，平均下来每一个月都有一个很大型的活动。主要目的是为了让中国学生在这边有一个家的感觉，能够让他们和一些新朋友接触，包括一些学长学姐，让他们能够得到一些相关的帮助。那么活动呢，包括一些娱乐的，也包括一些学术的。比如我们在3月份举办的一个中加领袖讲坛，这是一个偏向于学术性的一个活动。这个活动呢，我们也是邀请了比较多的讲师。好，我来介绍一下讲坛的情况。刚刚提到的领袖讲坛的活动是 YUCISA 每一年最大型的活动之一。这个活动始于2012年，第一届领袖讲坛请到了4位嘉宾，有李金燕教授、李志雄教授，然后还有王勇先生是 RBC 的副总裁。学生们对这个活动的积极性很高，第一次活动我们有将近200人参与。其他非学术性的活动我们还有很多，比如说像会带领学生们参观多伦多非常有名的 Wonderland， 会带学生们去吃一些好吃的东西，包括生活上呢，我们会提供很多 shopping 方面的一些 discount， 会为学生们介绍如何在多伦多找房、租房，这一些很贴心的活动我们都会举办。我们接下来即将进行的活动是一个 BBQ 的活动，将会有超过60人参与。通常的娱乐活动之外，我们在历届的节日都有一些比较大型的活动，比如说中秋节、春节。那么春节我们每次都是和 Ryerson 以及 UT 一起合作的，这个活动一般人数在1000人左右。2014年的春节呢，会有一个创新，是由约克领头，联合 Ryerson 和一些当地的 college， 我们一起在办一个北边的春晚。那么也希望大家到时候有机会可以来支持参加一下。那么这是一些简单的对我们活动的情况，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在加入约克大学以后来和我们联系，我们每周都有固定的摆台，包括我们马上有自己的 office， 大家也可以来 office 拜访我们。那么我们在网络上的话可以登录 www.accssy.net， 这是我们的官方论坛，我们也有我们的人人主页、微博以及微信平台。对，微信平台。所以大家如果有需要的话可以上网了解一下我们，谢谢大家。